节目你准备好了吗？太小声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那我们有你们哦，一起来倒数10秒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表演节目跟运动会。好，10。屏东县羌原国小庆祝创校34周年校庆暨春校联合运动会节目表演开始。首先为您登场的是由本校3到6年级的孩子们为各位嘉宾吹奏《森林狂想曲》。无啦，先分为因的节目。我这节目带每个人都需要一本美感存折，来不断累积对美的感受力。而学习音乐是很好的途径，在小学教育阶段，音乐学习是以直笛吹奏为主。但本校学生不止直笛吹得好，还习得第2乐器吹奏才能，那就是陶笛。在此要感谢戴新宇老师以及各班老师的指导。为什么要学习音乐呢？因为音乐可以陶冶身心。学习乐器吹奏，成为一项带着走的能力，成为一辈子的好朋友，让孩子们日后遇到挫折、压力时，可以借由音乐来抒压。为什么选择培养吹陶笛的能力呢？因为学习陶笛要付出的代价很小，且携带方便。现在网络发达，陶笛能在家中自学哦。
们精彩的表演，请现场来宾给我们热烈的掌声，谢谢。接下来由6